放松，呼气下，全身扫描，从头顶放松到肩膀下，到胸口髋关节下，到脚底，同时掌根向下压，感觉重量同步都落到脚底，轻轻的吸起来做起势，从脚底抽水上来，吸丹田吸，提到头顶，吐气放松延伸下，做预备式，左右对拉，右上左下，绕到中间，右胯放空放松，打开来，45度做右抱手，右胯转，把左胯往前推，左胯空左横，掌心对着膻中穴，转转转到底，反弹。翻转到3点钟方向，左胯落，这个右胯落，右横，转到底，左胯空，捋，下来，右胯空再进来，吸，底，准备放急出去。左胯空，丹田吸带进来，手不要垮掉，准备做按，对方同捋几按，就叫揽雀尾。左胯空，落下来，落在左裆上面，右边收，左边抬，左胯收进来。旋转下右胯，旋转右膝不要动，反转出手刀，1点钟方向，我们准备做单边，抓掉手，吸，提，转，打开左边膝盖，空左胯，旋转前后对拉下做单边。右胯空，丹田吸，腰往后拉，带起来，吸，提，放，提手上势，左胯再带进来，把右胯往前推，空右胯，落下来，落在右腿的裆上面，从裆的力量反转，一提一吸，带起来，准备做白鹤亮翅。首先往上带，再左右分开，吐气下，每根手指都向外延伸，接下来做柔膝腰部，一套右胯空，丹田收，手放松。右胯转，推着头空往前，左胯空，出左手手刀，再转，感觉右手掌、右腿向后延伸，弹回来，手会抵达，再做柔膝腰部，吸，提。推出去，左胯空，松，沉出手刀，再转，右胯空，身体略向左转，所以老师可以到这边来，把右胯往前带，空，
收，沉，转，转，转，手画空，月向右转，做第二套的柔膝桡步，来起来，手画往前，手画空，收，沉，转。反弹回来，手背琵琶，最后一个柔膝桡步带起来，手放空放松，手胯推出去落下来，最后一次柔膝桡步，右胯空，身体略向左转，我们准备做筋骨盘安锤。吸，提，转，右脚到左前方，教室的左前方，落下来，板，蓝，左胯向前转带，左胯空，松，沉，转，出拳。右胯空，把右边的手肘往后带，我们做如风四臂，左胯空，把左边的手肘往后带，提到头顶，放下来，按出去，这是如风四臂。接下来右胯空带回来，把左边收进来，重心到左胯，再起来，吸，提，落下来，放。接下来的同学，我们可以在后面打，跟着打没问题。我们要做十字手，落到底，吸，提，到头顶。放下来，我们做八步推身，落到左脚涌拳，丹田吸，提，身体向后转，转向教室的右后方，放，做个柔膝桡步，记得要把左脚转回来。手胯空，吸起来，落下来，右胯空，收进来，右胯空，继续挤出去，手胯空，收进来，落下来。按出去，左胯空，丹田吸，右边带进来，左边出去，左胯收进来，旋转下右胯，准备做个类似单边的动作，三点钟方向出手刀，丹田吸，提。转向九点钟方向，放下来。我们做着地看锤，转到底，右胯往前带，右胯空，左边力量出掌，左胯再带回来，着地看锤，出脚，放下来。右胯向后拉到底，反弹吸，提，我们做五次到年后，转，臀部向左后方移动，落下来，五，一样拉左胯，弹起来，臀部向右后方移动，旋转像螺旋丸一样出去，四，吸。提，
转，放，伸，最后两次，提，转，放，二，吸，提，转，放，收进来，向右后延伸，左脚尖进，右脚尖出，斜飞式，半弹收进来，提手上势，转下来，右胯推出去，反弹带起来，来个两次，收下来，左边推出去做揉膝后部，反弹收回来，左胯拉，做海底针落下来，再吸，提，臀部向左边推出去，落下来，闪通背，右胯空，丹田吸，腰往后带，右手握拳，右手转身铁三锤，翻过来，右胯落，转身铁三锤，反弹。重心落左胯，再补一锤，吸起来。我们要做进步搬篮锤，搬篮，左胯上，左胯空锤，吸进来，左横，进步揽雀尾，上步揽雀尾，上步右横。左胯空，捋下来，右胯空，收进来，准备挤出去，左胯空，收进来，按出去，左胯空，右边带进来，左边出去，左胯收进来，转下来，反转，手刀，吊手，我们做单边，旋转下，舒张开来，前后对方旋转，我们做叫做不是云手，右胯，右肩都松开落下来，手舒张出去，吸起来，把气带到中间，再带到左边。抽起来，左云手五，左胯推过去，把气带到中间，到左边，再抽起来，把气运到左右边，四，下吸起来，吐气，抽起来。三，二，一，做完五次之后，接单边，打开来，旋转下。右胯空，右胯拉回来，我们准备做高看吗？左胯拉回来，右边的手肘相对的顶出去，右胯放松，吸进来做丹田收，我们准备做左右分脚，打开来，手摸着空气倒旋下来，丹田收，打开来，
首先压制住对手，脚再踢出去，反边，要做左分脚，摸着空气，圆圆下来，再丹田压缩，再抱出去，转身，蹬脚，收下来，做有效步两次，二，右抱空，身体力量左转，上右跨，做有效步，左跨空，身体略向右转，左胯往前，我们要做进步摘锤，像倒一桶水一样，把拳头往地上摘，右胯放空，丹田膝要往后带，转身铁身锤，右手握拳，吸，提，转，打开来，转身铁身锤。反弹再补一锤，落左胯吸提，做进步斑斓锤，斑斓上左步下锤，右胯空收进来，左脚尖打开旋转下，准备做右蹬脚。丹田蓄劲，抱开来，右蹬脚，手撑开，右蹬脚。接下来做左右打鼓，右边吸进来，左边吸进来，提，左边的膝盖撑开，落左胯，左打鼓，右胯空，旋转下来。吸，提，右边膝盖撑开，右打鼓，左胯空，落下来，旋转，撑开，左右蹬脚，收，双峰贯耳。左胯空，身体略向右转，蓄劲预备好，抱开来，左蹬脚，转身下，右蹬脚下来，斑斓锤。收下来，如风势必按出去，右胯空，收下来，翻到中间，落左胯，吸，提，落下来，准备做十字手下，吸起来，十字手。接下来要准备做抱骨龟山，小飞要帮我看一下后面窗子都关好，要帮我关起来。从十字轴荡下来，吸，提，转，拿开来，放抱骨龟山，就是揉膝熬步。左胯空，加上那个驴，右胯收，急，吸进来，按，这是整套的抱骨龟山，然后接下来要做单边的动作，面对三点钟方向，出手高抓吊手。吸，提，打开来。这个单边坐在教室的左前方，是斜单边。右胯空，收进来。
转向三点钟方向吸提，打开来落右胯，圆满分钟，五，右胯空，伸左胯空，右身体背向右转，上左胯，四，身体背向左转，上右胯，三。二一，收下来，揉起腰部，吸起来，落左横，吸起来，右横，鱼，起。按左胯空，右边收，左边出，两边收进来，旋转向右胯，反转出手刀抓掉手，吸提，旋转开来，左单边，右胯空，收下来，我们开始要做玉女穿梭，吸提。上右步，脚尖打开，身体旋转下，感觉到两脚扭转，再把左脚弹出去，翻到定位，旋转下，玉女穿梭一，右胯空，旋转下，吸，提，转，臀部向右后打开来。旋转上到定位，再旋转下来，二，右胯继续向右转，转到底，让左膝盖可以往前，左胯落，撑住，再旋转下，出掌攻击，右胯空，收起来，吸，提。转，左边膝盖接右边脚尖出，上，右边穿梭，收下来，我们回来再做揽雀尾，左横，吸起来，右横，捋下来。提，收下来，按，收下来做单边。苏慧老师可以再帮忙播一下音乐。手刀，吊手，旋转下，接下来接四次云手，先回到右边。吸起来，上，打开左边，上，二，一。抓掉手，准备做单边下式，打开来，旋转下，反转弹回来，下式到底，串上来，左边先上，左边下，右边上，右筋肌独立下来，左筋肌独立。拉起来，旋转下到你头，三，二，一，旋转下来做保守，提，转，右臀落，
右胯落，左脚尖进，右脚尖出，斜飞式，翻弹回来，提手上翅，转下来，右胯往前推，一落右胯，翻起来，来个两次，舒张开来，旋转下，撑开来，空，收，沉，转，绕小步，反弹回来，做海底针，落下来，落到海底，臀部向后拉，现在撑起来，臀部向左边推出去，做闪通背，右胯空，右手放松，这一次不握拳，转下来，吸，提，转，准备做白身吐气，落右胯，从右胯反转，上再旋转下，白身吐气，下来吸，提，进步板蓝锤，板，蓝，进左步，左胯空，锤。右胯落，准备做揽雀尾，上步揽雀尾，向左横的动作，右胯往上带，右横，左胯空，捋下来，右胯空，丹田吸收进来，再放挤出去。左胯空，丹田收进来，右胯空，按出去，右空，左边左空，右边进来，打开，收，旋转下，反转，手刀，吊手，转，打开来。单边，接下来最后一只云手，只做三次，下，吸，吐气下，吸到中间，下三，收回来，二。手刀，吊手，打开来，左单边，接下来做高叉马穿掌，右胯先落，左胯拉回来，右边手刀出，接下来放松，弹出去做穿掌，旋转下回来，转身十字脚。打开来，下来，进步直挡锤，落左胯，直挡锤攻击敌人的丹田，收回来，上步揽雀尾，左横，上，右横。右胯收，起，左胯落，按出去，左胯空，右边进来，左边出去，再进来，旋转下，反转。手刀，吊手，提起来转，下，单边下式，
等下来，然后这条蛋糕弹上去，上步齐心，弹起来，右脚往后落，翻起来，配步跨弧，像百鹤亮翅的动作，但一点地就翻，向后翻，转身双百连，接下来弯弓射弧，做跨落，再补一圈，落下来，吸提，转，翻，拦，锤，右胯空，收进来，左胯空，收进来，落下来，按，右胯空，收进来，左边收，左胯落，吸，提，落下来，重量正在落到脚底，再从脚底把水抽起来，做十字手，抽到头顶，吐气先下，舒张开落到丹田，从丹田再吸一次起来到头顶，再慢慢的从头顶绕着督脉，身体的前面。慢慢的降到脚底，做完轻轻的移动重心，收回来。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